冰箱这种电器在厨房中的地位可以说是无可撼动，所以相信很多人在选购的时候也会比较重视。只不过如今市场上的冰箱，无论是品牌还是种类，都令人眼花缭乱。前段时间还有粉丝问，1字对开门，10字对开门，究竟应该选哪一种？接下来这一期，小东就结合自己的体验来说一说，在对开门冰箱的分类里，是1字对开门实用，还是10字对开门实用？1字对开门冰箱有哪些缺点？1字门冰箱在整体结构上一分为2，划为冷藏区加冷冻区。这种结构设计在具体使用过程中给人的感觉是简单方便，但同时也埋下了2个比较鸡肋的特点。1字门冰箱中间有隔板，存储能力会有一定局限性，不管是冷藏区还是冷冻区，因为中间隔板的设计会让两侧的空间直线距离缩短，特别是冷藏区会影响到日常的存放。比如一些大口径的鱼盘或者长度较大的蔬菜类都会遇到难存放的问题。这一点其实已经有不少人吐槽，即便是能存放长度较大的物件，也会浪费一些空间，给人的感觉是空间规划不够合理，不好满足特殊的存储需求。多数1字门冰箱没有多余的温度分区，由于1字门冰箱的门数少，打开冷藏区全部都会展现在眼前，所以在温区设计上它就存在一些弊端。市面上大多数1字门冰箱只有单纯的冷藏和冷冻2个温区，不存在变温区、保湿区等特殊分区。对于上面提到的这2点，相信使用过1字对开门的人会感同身受，而这也是越来越多的人逐渐将1字门冰箱换回10字门冰箱的主要原因。和1字门相比，10字门冰箱的优势显然更加突出。根据小东在第三方家电销售统计平台获得的数据显示，2024年我国冰箱市场的零售占比中，大容量的10字门冰箱销售占比高出1字门13个百分点，而10字门冰箱的走红，说到底是避开了1字对开门上面提到的2个劣势。在实际体验过程中，相信很多人也会发现10字门冰箱在结构设计上其实就具备优势。冷藏区存放更加人性化，因为10字对开门在结构上被分为了4个区域，其中冷藏区没有隔板设计，所以它的空间直线距离更长，同时也意味着10字门冰箱冷藏区的存放会更加人性化。像上面提到的1字对开门放不进去，或者会有空间浪费的鱼盘、长度大的蔬菜水果等等，都可以自由摆放。不得不说，这一点确实非常人性化。分区多，能够满足对温度不同要求的存储需求。变温区、母婴区、保湿区、真空区虽然听上去分区没多大意义，但真正用起来就会知道，冰箱的温区越多，越能够满足不同的存储需求的。以变温区为例，其温度可以自由设定，非常人性化。而且有一些家庭常备的药品其实也是需要冷藏的，这个时候就会发现单独分区有多么重要。10字对开门冰箱应该怎么选？冰箱这种大家电，整个行业其实现在已经非常成熟，所以各个品牌之间的相关技术都差不太多。再加上冰箱的主要价值其实还是单纯的冷藏和冷冻，所以在选购上，在小东看来没必要投入太多，但有一些基础的参数必须要考虑进去，比如容量，选10字门冰箱，容量建议不低于500升。能效，作为一直通电的电器，能效等级不要忽视，首选1级。制冷方式，毫无疑问，选风冷不选直冷。压缩机，记住双变频，包括变频风机和变频压缩机。循环方式，首选双循环、3循环，不要选单循环，不然会串味。说到这里，相信大家就明白为什么10字门冰箱比1字门冰箱受欢迎了。毕竟站在实用性和人性化的角度来讲，10字门冰箱带来的体验更好。大家电相比于其他电器来说，选购时更容易引起我们的重视，毕竟其投入成本相对较高。但同时，在大家电的选购上，花冤枉钱交智商税的情况也不少见。归根结底，还是因为对大家电的了解程度不深，亦或者是盲目跟风。而真正体验过之后，特别是经过时间的检验之后，才会发现有一些大家电淡出中国家庭被淘汰，或许只是时间问题。比如下面的5种电器就是典型的例子。大屏幕冰箱，国内和国外有大家比较熟悉的2个牌子的冰箱都在推出大屏幕系列，对于正在选择冰箱的用户来说，或许看一眼就被吸引住了。事实上，很多人投入也多半是因为它的高级，准确来说是伪高级，因为这种大屏幕冰箱的本质其实是冰箱加安卓平板嵌入，所以使得它成为了一款能够刷视频、看菜谱、听音乐，甚至是视频通话的多功能冰箱。必须要承认的是，大屏幕冰箱的确是厂家的创新，也算是冰箱行业的发展。但是有一说一，对于用户而言，这种设计显然是噱头大于实用，并不是抨击厂家，而是站在用户切实体验的角度来说，有不少人买回家之后，直言大屏幕触碰的次数少之又少，多半成了摆设，买回家弃之不用。是为什么？因为用户没有这方面的使用场景需求。举个简单的例子，我还能一边炒菜一边刷着冰箱上的菜谱吗？
还是我就站在冰箱面前刷刷短视频？太不符合用户场景了，也没有解决一些痛点。直白点说，这就是增加冰箱标价的砝码，而它被淘汰或许只是时间问题。当然了，也不排除有人确实喜欢这种冰箱，所以是否投入还是要根据自己的习惯来定。只不过对于普通家庭而言，似乎选择传统的普通冰箱更为合适。2. 太小的电视机，尤其是55英寸以内的电视机，属于真正的无效投入。真正体验后就会发现，尽管电视机的存在感降低了，但是越看越大是不可争辩的事实。小屏幕电视机显然已经不能满足家居观影的需求，而且如今的住宅客厅开间普通不低于 3.3 米，意味着55英寸以内的电视机悬挂上之后，观影效果会非常差。而根据小东调研的数据显示，2024年上半年主流电视机销售尺寸中，65英寸已经登顶，而55英寸及以内尺寸的电视机市场份额再度下滑。反观75英寸及以上的电视机，特别是98英寸的液晶电视，销售占比比往年增加了6-7个百分点。这一数据表明，大屏正在成为趋势，而经典尺寸55英寸及更小的电视机势必会淡出更多家庭。3. 零冷水燃气热水器作为主流的热水器之一，越来越多的家庭开始选择燃气热水器，而不少家庭在选购的时候总是拿不定主意，是选择普通的还是选择零冷水的。不管是线上还是线下，估计很多人都在听销售说零冷水燃气热水器更好，因为安装了它就不存在冷水问题了。零冷水燃气热水器真的值得投入吗？实际上，只要对燃气热水器有足够的了解，就会发现零冷水燃气热水器属于实打实的无效投入。之所以这么说，可以从下面2点来验证。1. 零冷水燃气热水器机器成本要比普通燃气热水器高1000元左右。2. 零冷水的本质其实就是在普通燃气热水器的基础上增加了增加泵、循环泵，让水在循环泵里反复加热，以此来实现零冷水。而这个过程其实也是增加能耗的过程，相当于也在增加使用成本。当然了，说它不值得投入，还有一点，那就是市面上有实现零冷水的平替方案，即小厨宝电热水龙头。依靠小厨宝和电热水龙头就能够实现厨卫零冷水的体验。这种方案实际上有很多家庭正在使用，而且无论是前者还是后者，其投入成本都要低很多。这里所说的成本指的是零冷水燃气热水器和普通热水器之间的投入加使用成本价差，这个价差远大于小厨宝电热水龙头的投入和使用成本。4. 洗烘一体机选的时候很香，用了没多久，烘干功能就闲置了。提及洗衣机，相信很多人在选购的时候都会考虑洗烘一体机，毕竟洗烘一体机作为一种集成电器，它集合了干衣机的功能。然而必须要承认的是，对于很多家庭而言，洗烘一体机也属于无效投入。对于气候相对干燥的北方地区来说，使用洗烘一体机的烘干功能所花费的时间，甚至比放在阳台晾衣架自然晾晒的时间还长。这一点是不接受反驳的。以我的一位粉丝为例，前段时间就在吐槽，早知道烘干一次个把小时，还不如拿去外面晒，而且烘干一次电费还用不少。这也是为什么说有些家庭选择洗烘一体机属于无效投入的主要原因。而对于预算充足的家庭而言，选择独立热泵烘干机显然更为合适。独立热泵烘干机其最大的优势就是具备绒毛收集器，且在烘干效率、节能上有着明显的优势。同时，热泵烘干机的维修率其实也远低于洗烘一体机。有不少家庭一开始投入的是洗烘一体机，过了没多久就更换成了独立的热泵式烘干机。归根结底，就是因为后者的使用体验更佳。而站在这个角度上来说，洗烘一体机依然属于无效投入的范畴。5. 投影仪，有没有发现很多年轻人喜欢用投影仪替代液晶电视？必须承认一点，投影仪作为影视终端确实有它自己的特点和优势，但是依靠它来替代传统的电视机是有点牵强了，也太理想化了。影院级的观影体验，液晶电视也可以办到，但不惧日光的屏幕，投影仪却办不到。市面上的大多数投影仪流明太低，以至于白天的对比度太差，观影效果大打折扣。也就是在晚上的时候，投影仪的价值才能够体现出来。但是投影仪的一些缺点也暴露无遗，一碰就得重新矫正，而且自动校正不够精确，多数机器需要手工调整角度。2. 白天需要拉窗帘，晚上需要关灯。3. 会衰减，使用寿命短，长期来看，液晶电视还将回归主流。看过上面这几点，就会发现投影仪并不是家庭的最终观影终端，液晶电视仍然是老大哥。作为存在感降低但必须要有的家用电器，电视机显然已经成了最尴尬的大家电，投入太多又觉得没必要，毕竟平常又不怎么开机，投入太少，哪天来兴致了看看，却得不到好的观影体验。作为家居博主，有一说一，我并不倡导大家选择太贵的电视，毕竟在移动互联网时代，大屏电视不再是必需品，
不过，作为提升家居生活精致度的电器，电视机可以不买贵，但一定要买对。不少用户认为，当下选择电视一定要买尺寸大的。实际上，除了尺寸要大之外，还有4个地方也要大。下面来给大家详细聊一聊。1、尺寸要足够大。从黑白电视到彩电再到液晶电视，不仅画质色彩在不断变化，屏幕的尺寸也在不断增加。根据小东在第三方家电销售统计平台获得的数据显示，无论线上还是线下，如今65英寸的液晶电视已经超越经典尺寸55英寸的零售量，可见越来越多的人喜欢大屏幕。实际上，站在观影体验的角度上来说，大屏确实比小屏更有优势。这种优势不仅来自于画面的冲击力，也来自于画面的饱和感。虽然65英寸的液晶电视已经成为主流，但不可否认的是，75英寸及以上尺寸的液晶电视销量正在猛增，而这也得益于国内面板生产成本的降低，使得大屏液晶电视的售价越来越低。曾经高不可攀的98寸和100寸液晶电视，如今不少厂家售价不足 1.5 万元，其与激光电视和巨幕投影仪相比，显然更具有优势。不过有一点不要忽视，选择大尺寸液晶电视需要注意入户的问题。绝大多数高层住宅，电梯和楼梯都无法运输巨幕，不得不依靠吊车吊装入户。2、色域值要大。在选购电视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在其参数里有一项色域值，有的电视机为 72%， 有的则标着 94%， 甚至 98% 及以上。色域值到底是什么意思？其实我们可以简单把它理解为一定色彩空间内颜色的总和。单纯从这个定义就会明白，色域值的高低决定了可以显示的色彩数量和鲜艳程度。其数值越高，意味着色彩越真实，所以去看那些高端电视，色域值基本不会低于 96%。不过有一点需要注意，色域值虽然理论上数值越大越好，但是也不应超过合理范围。比如有些高端电视声称色域值高达 110%， 其实这个级别的色域值出来的色彩画面会有些失真，建议在选择的时候，色域值在 94% 至 100% 之间为宜。3、屏幕占比要大。单纯从字面意思就能够理解，屏幕占比指的是显示画面和整个电视面板的比例。虽然这一点无关电视机的性能，但是却影响着观影体验。市面上的电视机有不少厂商声称自己是全面屏，实际上屏幕占比却不足 95%， 这种显然就是虚假的宣传了。一定要看清楚具体参数，只有屏幕占比大于等于 97%， 才有资格称为全面屏。4、刷新率要大。一般低端电视的刷新率都是60赫兹，这种刷新率级别的电视机虽然并不太影响观影体验，但是在画质清晰度和流畅度上确实也存在一定缺陷。如果追求较高的画质和流畅度，一定要选择高刷电视，比如那些刷新率为120赫兹甚至144赫兹的液晶电视，其在1秒钟闪过的画面更多，意味着流畅度更高，画面感也更加饱和。这一点在动作电影以及体育赛事节目上体现较为明显。不过，并非所有的高刷电视都值得投入，毕竟要想120赫兹或者144赫兹有杰出的观影效果，还需要电视本身强大的处理能力和运动补偿等技术的加持。尤其是当把电视机作为游戏终端时，还需要依靠更高级的接口来达到理想的娱乐体验。5、运动内存和存储要大。电视机的运行内存就相当于电脑的内存条，它的容量大小直接决定了加载软件的速度。当电视的运行内存过小时，其加载速度、图像处理能力都会受到一定限制，这就会导致卡顿、死机的情况。而存储内存则等同于电脑的机械硬盘，其容量大小决定了可以存放多少文件。存储内存越大，意味着可以存放的东西更多，从侧面来说也会关系到电视的流畅度。根据小东的了解，如今市面上的电视机大多数配置都是 2G 加 16G， 只有1500元左右的入门电视内存在 1.5G 加 8G， 所以在选购的时候，同等价格不同品牌的前提下，要对比一下运行内存和存储内存。理论上讲，这两种内存数值越大越好，尤其是运行内存，建议不低于 2G， 优选 4G。最后再来总结一下，若再选电视机，要记住的买大不买小。1、尺寸；2、色域值；3、屏幕占比；4、刷新率；5、运行内存和存储内存大于等于 2G 加 16G。站在观影体验和投入性价比上来说，换而言之，不符合上面这些属性的电视机，淡出家庭是必然趋势，只不过是时间早晚而已。作为家居博主，实话实说，我至今没有看到任何一款小家电能够与电饭煲、微波炉相比。无论市场份额还是用户评价，与这两种小家电比起来，其他的品类真是弱爆了。比如各种清洁类小家电，像洗地机、扫地机器人、吸尘器等等。归根到底，清洁类小家电并非生活必需品，这也是为什么这些清洁类电器难以长红的关键所在。尤其是扫地机器人，根据小东收集到的公开数据显示，2024年我国的扫地机器人市场
线上销量同比下滑 22.58%， 线下销量同比下滑 26.78%。这不禁让人发问，扫地机器人为何卖不动了？或许看过下面这5个原因，你就一点也不奇怪了。1. 清洁效果一般。其实在大众的骨子里，什么清洁电器都不如拖把，都不如自己拖靠谱。这或许是一切清洁电器终将落寞的根源。扫地机器人虽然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解放双手，但是其清洁效果却很一般，这一点是公认的事实。用户艾特一清朗，一拖个地越拖越脏，瓷砖上全是水印，污渍还拖不干净，还不如自己拖，自己轻轻一擦就干净的污渍也拖不干净。2. 特别是基站周围，每次搞得乱七八糟，手扫干净的全搞得脏死了。用户艾特糖豆，清洁液也是按照官方比例添加的，但就是扫不干净，拖布也换了新的。平时家里都是自己先用拖把先大概拖一遍，再用扫地机器人拖，拖完地面倒是挺干净，也没有灰尘，就是一步一个脚印。这是为啥？类似于上面这种负面评价几乎充斥着所有的扫地机器人品牌。显然，扫地机器人清洁效果差已经不是个例，而清洁效果不理想的它被用户最终抛弃也不是没有道理。2. 价格越卖越贵，3年翻1倍。如果稍微研究一下扫地机器人的发展历史，就会发现这种小家电其实发展了没几年，虽然发展时间短，价格却在疯狂上涨。这一点和市场规律背道而驰。理论上来说，某一个产品随着越来越普及，供需关系进一步饱和，价格会越来越低才对。扫地机器人却在一众厂家的推动下，标价越来越高。根据小东从中怡康数据公开的资料来看，2019年之前，扫地机器人的均价还是1500元以内，到了2024年，均价直接涨到了3210元。看好了，是均价，3年翻1倍，厂家们是真敢玩啊！从上面的数据表格中，其实也不难看出，去年我国扫地机器人的需求趋势已经下滑到了2017年的水平。谁的错？上游铜、铝等原材料价格上涨的错，还是用户的错？但凡有点常识就会知道，这分明就是一众厂家们想进一步收割用户的智商税。价格是高了，殊不知用户们不买账了，这才是卖不动的关键。3. 难清洁扫地机器人，从最初的入门级普通款到自集成款、自清洁款和自清洁加集成款，确实越来越智能，越来越解放双手。事实真是这样吗？自己吸尘扫地，自己洗拖布，自己烘干，当真不需要人手参与？错了，哪怕是市面上4-5千元的扫地机器人，依旧还需要人手来参与，因为它真的是不耐脏，也真的是容易藏污纳垢。有网友给扫地机器人标出来了需要自己手动清洁的几个位置，这么一数，几乎每一个地方都需要手动清洁，根本谈不上自清洁。说到底，厂家宣称的自清洁只不过是自己清洁抹布而已，实际上这已经涉及到虚假宣传的范畴了。本以为花钱买个贵的就省事了，啥也不用管，结果用一段时间就会发现，基站、清洁仓、毛刷，几乎每一个小部件都需要定期清洁，那叫一个费劲。网友艾特清清一啊这样吐槽道。4. 维修率高。尽管有时候扫地机器人的工作也很顺利，但这种良好的工作状态大多数都维持不了太长时间，清洁水槽满、卡住、噪音等等都是非常常见的问题。和其他小家电相比，扫地机器人的损坏率非常高，即便是小毛病也会影响清洁的效果，主要是从损坏到报修，整个周期时间比较长，有些还需要返厂，这样一来完全就是买了个累赘。5. 被其他清洁电器降维打击。由于扫地机器人的清洁效果确实不够理想，难以满足我们对精致家居生活的需求，所以它被用户淘汰并不让人觉得奇怪。再加上一些新的清洁电器横空出世，可以说也对扫地机器人的市场形成了冲击。这其中最为突出的就是洗地机。作为清洁电器的分支，洗地机的发展历史比扫地机器人短很多，但这并不影响它对扫地机器人的降维打击，因为前者的深度清洁能力可以说非常强。由于洗地机的原理是利用高速转动的滚刷与地面形成高强度的摩擦，进而达到清除污渍的效果，而且在这个过程中还会进行滚刷的冲洗工作，因此在清洁重污渍上具备很强的优势。也正是因为洗地机的清洁效果是扫地机器人无可比拟的，因此越来越多的家庭开始投入洗地机。虽然它并没有彻底解放双手，但看到清洁后的地面、地毯干净如新，似乎一切都值得。当然了，不吹不黑，洗地机也有它自身的缺点，比如占空、不好收纳，以及相对来说略显笨重等等。不过不可否认的是，洗地机的出现相当于半路杀出个程咬金，让原本不可一世的扫地机器人受到了重创。在这里，小东也可以预测，倘若众多厂家们依旧持续抬高价格，扫地机器人在清洁效果一般、自身难清洁以及损坏率高的情况下，跌落神坛，被无数中国家庭淘汰，或许仅仅是时间早晚的问题。
不得不说，由于这2年大环境在整体变差，在尽量满足原有的生活习惯下，很多生活方式开始降级了。身边很多人为了节省开支，戒掉了不必要的应酬，日用品消费减半，暂时用不上的东西绝对不买等等。但是直到看到网友张小兔分享说把58元的手机话费套餐换到8元哦，我才发现还是低估了大家的降级程度。本期咱们就来整理一期网友最狠的消费降级，看看大家都已经癫狂到什么程度了。看完我真的惊呆了。网友一家88走说，我家主打的就是从孩子身上省，我和孩他爸工作压力大，不能再从我们身上省了，要对自己好一点。孩子的兴趣班减掉了3个，就留1个，少买孩子的衣服鞋子，有的穿够穿就行。今年的旅行也没带孩子，也能省点。网友跟往事干杯，以前买运动鞋都是去商场买阿迪、耐克之类的，去年开始消费降级，就在微信上找个莆田鞋商，一转眼买到现在。该说不说，以前商场1双鞋的价格，现在能买到3、4双，主打的就是物美价廉，懒得刷就扔，也不心疼。网友小仙女的可爱豆，我每天的工作效率和状态全靠咖啡撑着。之前一直喝星巴克，后来降为瑞幸，再后来瑞幸没有9块9的券就不点。有段时间贝纳颂一直做活动，11元2瓶可以喝2天，还蛮划算的。后面慢慢开始喝速溶咖啡了，别怀疑，就是平均2元1包的那种。网友某今年年中公司开始了大面积降薪裁员，吓得我近半年出行基本靠地铁，已经忘记了上次打车是什么时候了。不夸张的讲，甚至有次公司聚餐结束后有点喝醉的状态，也是坚持地铁回家的，真的泪目。网友安之若素，该省的省，该花的花。说说我今年的变化，不做美甲了，包包也不买了，护肤品从雅诗兰黛到珀莱雅，各种会员也不续费了，衣服基本都是穿去年的。对了，也不点外卖，开始自己做饭吃。但单位同事女儿生病，脑瘤还是给了她1万块。网友木林，不怕大家笑话，原来的我每年5、60的手机壳都要换5、6个，现在的我刚换手机屏碎了都不舍得换，几十块的沐浴露都不用了，改用香皂。洗衣原来用洗衣凝珠，现在直接换成了活力28洗衣粉。网友懂东东，我的苹果11手机已经用了4年了，本来打算趁着双11换个苹果16了，然后上网看到很多外国网友还在用苹果6S、苹果7啥的，心结一下打开了，不纠结买了。手机不过只是个工具，换块电池比换新的划算多了。网友布丁狗子，这个更搞笑。网友说他之前网购到货后，第一时间就是扔掉好评返现的纸条，也懒得看。现在6块钱的好评对于他来说简直都是一笔巨款了，哈哈，苦笑。网友荞麦疯了，今年开始拼夕夕买菜，1个月就买3至5次，每天早上晚上不吃饭，就靠中午1顿带的饭。护肤品、洗漱用品基本全是小样，衣服、首饰、包包也全是之前的，现在唯一的大花销就是宝子们的狗粮、猫粮了。网友小鱼不爱吃鱼胶，开始关注超市的临期食品了，说的就是买1送1，很难不心动。特别是酸奶，吃得快1天1个就解决了，原价24块，如果还有3、4天到期，会买1送2，相当于又多赚了48元。网友小陈职场日记，我这个人爱热闹，之前跟朋友、同事吃饭聚餐，从来没有考虑过价格，但现在不行了，平时工作日吃食堂15元管饱，周末就自己在家做饭，去超市、便利店也是第一时间找有没有打折促销的东西。网友胖达的，疫情结束之后，用30块一套的工具学会了剪头，儿子的少年头，老妈的妇女头，自己的及腰长发，硬生生把自己变成了自学成才的 Tony 老师。网友小黄，来说说我近2年的消费观，凡是收门票的旅游景点一律不进，凡是需要充会员的电影、电视剧一律不看，凡是非生活必需品一律不买，不喝奶茶，不打车，不看电影，不按摩，有普快的绝不坐高铁，手机7年没换，自己开心就好。说在最后，看到网友们的分享，真心觉得今年以来大家消费降级还是蛮明显的。比如我理发从原本68元回归到15元快剪，非必须情怀向的也好久没花钱了。最后你们也来说说自己的情况，消费降级到了什么程度了？空调家家必备，虽说人人会用，但对于如何选购却是一知半解，特别是面对市面上五花八门的种类以及晦涩难懂的参数，更是难以抉择。我家前后换过3台空调，为了防止大家踩坑，总结了选购空调时的4买4不买，认真看完让你少花冤枉钱。当然，本期内容主要针对的是壁挂空调，其性价比远超柜式机、风管机以及中央空调。空调的4不买1，不买单冷空调。可别傻傻的认为只要是台空调就能制冷也能制暖，其实并非如此。就拿壁挂空调来说，市面上有单冷和冷暖空调2种类型，
所谓的单冷空调，其实说白了就是只能制冷，不能制热。以我的经验来看，不管你是住在南方城市还是北方城市，都不建议选择单冷空调，因为这种机型它在市场很小众不说，关键价格上也和冷暖类型几乎没啥差别。所以一句话总结就是性价比很低，也不够实用。2. 不买匹数小的。很多人选空调都会把目光放在小匹数空调上，认为价格便宜还省电。其实这就是个错误的认知，完全没有把功率和能耗分清楚。举个例子你就明白了，同样一壶水，用300瓦和3000瓦功率烧开，哪个更费电？答案一目了然，空调匹数小，功率也小，得不到好的制冷效果外，反而会更费电，而且长期使用还会影响压缩机的寿命。所以对于空调匹数，建议根据自己实际使用面积去选择大半匹或1匹空调，虽然预算增高了一点，但体验好，省电还不伤机器。3. 不买外机重量低于25公斤。买空调很少关心外机的重量是多少，但它却是衡量一台空调质量好坏的核心。我曾经和一位从事10年空调行业者做过深度交流，得出一个结论，就是空调的外机重量越重越好。首先从成本上来看，空调的主要零部件包括散热器的铜管以及铝箔和压缩机，这些东西基本都是越重越贵。其次，外机重的空调工艺上也会比那些减配的高很多。另外，噪音小，制冷制热效果也会更优秀。换言之，就是如果外机重量不达标，大致可以判断这是一台偷工减料的产品。4. 不买多功能的。大家买任何电器都要遵循一个原则，那就是专机专用。就比如空调，它的本质工作就是制冷和制热，其他的附加功能多数都是鸡肋。就像现在的壁挂空调，新增加的新风功能以及空气净化功能都是最没用的，其实只是为了单纯的吸引消费者制造的噱头。等你真正买回家后，会发现大部分功能几乎1年都用不上一次。所以选购空调想实用，就选基本功能的就好，省钱是一方面，还减少了故障率。2. 空调的4买1，买变频的。很多人认为定频空调价格便宜，而且还耐用。必须承认，单纯的从结构技术上来说，情况确实如此。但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既然定频空调这么好，为啥还会被市场淘汰？因为你只看到了它的优点，却避而不谈它噪音大、制冷效率低、能耗高的这些缺点。目前来说，家电行业早就是变频的天下了，不管是考虑舒适性还是实用性，选择变频空调都不会错。变频技术可以做到自动调节功率，实现制冷高效和相对低能耗。关键是不会出现忽冷忽热的问题，恒温效果突出。而且随着技术的发展，目前大品牌的变频空调也走亲民路线，这就更应该舍定频选变频了。2. 买1级能耗的空调的能耗等级是衡量一台空调是否节能省电的重要标准。理论上来说，1级能耗最省电，3级能耗最费钱。为了顺应市场变化，新国标指导下，能耗标准已经从原本的3级变成了5级，能耗准入门槛变得更高了。所以能选新1级能效的，不买旧1级能效。虽说前期投入成本高，但如果是长期使用，完全可以通过耗电量省出来。关键是后期的维护成本也低，更适合普通家庭。3. 买噪音小的。很多人买空调往往会忽略噪音问题，结果导致买回家的空调白天开太吵，晚上开影响睡眠。其实根据相关资料查询，目前国家对于空调相关规定是要求室内机噪音不能大于40分贝，而现在一些优秀产品甚至能做到20分贝以下。所以条件允许的情况下，能选噪音值小的静音空调，就不买噪音值高的。空调噪音这东西，用过好东西和没用过真的不一样。4. 买无风感防直吹的。壁挂空调很多家庭都是在卧室使用，往往因为位置受限，只能被迫安装在对着床头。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建议大家一定要首选带有无风感技术的空调。简单来说，它是通过内机的扫风技术来实现吹风不会直接作用到人体，同时也能实现房间的温度下降，从而避免了着凉、感冒、头疼、关节痛等问题的出现，舒适性更高。好了，以上就是选购空调的4买4不买攻略，简单易懂，照着选，好用还少花冤枉钱。对于选购空调，大家还有哪些小建议呢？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感谢观看。前几天表妹来找我吐槽，说她网购了一件纯棉 T 恤，款式也满意，穿着也很合身，就是领口上的标签很不舒服，像剪了吧，弄不干净会有毛刺，不剪吧，摩擦皮肤又很难受，如果强行撕下来，衣服又会开线，简直是反人类设计，就是让人难受。事实上，生活中诸如此类的蠢设计还真不少，很是让人无法理解。比如本期分享的这8个，就是我见过最脑残的设计。明明很不实用，咋就不能优化一下呢？1. 清凉油盒盖。清凉油是个好东西，不仅能缓解蚊虫叮咬，快速止痒，同时还有提神醒脑的作用，但它的盒盖设计真的超级无语，打开难度不亚于小学生徒手开罐头。
这个盖子口设计太不合理，连个借力点都没有，竟然还能做到量产。网友艾特墩墩是个好汉子，老虎清凉又到底怎么开？网上查了各种小妙招，摔了3次没开，用指甲撬也撬不开，用左手固定，右手拧也没用。聪明的我还试了用卫生纸包住，防止咬漏，结果卡得更紧了，我也是服了。还有网友吐槽说，简直油盐不进，最后只能用剪刀给豁开了。过后心里暗骂，这是给人类用的吗？2. 药品说明书，上周肠胃不适，全天都在拉肚子，去医院看病，做完检查，医生给开了2盒消炎药，然后说自己看说明书服用，结果回到家打开药盒后，瞬间石化了。小小的一张纸上，密密麻麻的全是字，还是正反两面，目测少说也得万字以上，字体小到要用放大镜才能看清，研究小半天也没看懂怎么服用，这哪里是说明书，难道不是天书？网友艾特别拿无知当个性，记得以前的药品都是中文名字，什么药就是什么名字，如止痛片啥的，好记又明白是治疗什么病的。现在倒好，说是和国际接轨，都是化学元素名字，既看不懂又不知道治疗什么病。还有就是药品包装，很大的一个盒子，里面的装的药少得可怜，不知道是买的药还是买的包装。3. 八宝粥勺子，每次和家人去超市，我总会顺带上几罐八宝粥，因为经常要早起出差，吃这个不仅有营养，还很方便。但它内置的勺子设计太不合理了，甚至说有点反人类，因为长度太短了，每次吃到一半的时候就得被迫做出 OK 的手势，不然你就挖不到底。网友艾特专业东北人，反人类设计八宝粥加1，口那么小也就算了，勺子还那么短，真是脑残设计，根本捞不到，糙人我只能用碗喝。不过听网友说，现在勺子升级了，变成3折加长款了，不知道真假。4. 牙刷包装，最让我不能理解的还有这个牙刷包装。为啥要设计的这么难打开？要暴力撕烂纸皮才能把牙刷取出来。记得牙刷都发明几百年了，这个时间跨度，连猴哥都从五指山下解封了，怎么这个设计还不改进？包装就这么难撕，真是无语至极。网友艾特叫我们 Luna， 每次拆新牙刷都觉得这个设计是 bug， 难道是我的问题？每次都是先费劲的把外皮撕开，然后里边的再死扣，整个过程狼狈又恼火，有时候着急只能用小刀划开。也想问一下广大的网友，你们是怎么打开牙刷包装的？5. 米袋子封口和牙刷包装同样难拆的，还有米袋子的封口线设计，这个包装上的缝合线拆开难度堪比愚公移山，需要一点点的拆，一点点的拽，对于没有耐心的人根本忍不了。讲真，很不理解为什么不能设计的简单一些呢？虽然网上有教程说什么按照单线朝我，从右往左的口诀就能打开，但亲自试过几次后发现根本不行，最后还是用剪刀暴力开袋。网友艾特锦鲤不怕大家笑话，当了多年的家庭主妇，到现在也不会拆米袋子的封口线，每次都是靠剪刀边剪边拽，好麻烦。我也知道好像有条线可以拉开，但根本找不到到底是哪条线，到最后还是得靠暴力解决。难道真的是我太笨了？6. 盲道设计，我原本以为盲道设计都是直的，除非遇到障碍物或者井盖子一类的才会被迫转弯，但直到我看到图片上这个奇怪的造型设计，真的搞不懂设计者的初衷是啥。难道是我这个外行看不懂，还是有啥科学依据呢？对于这种脑残设计，真的想骂娘。在我看来，纯粹是为了应付差事，根本没有考虑到盲道的作用以及适用人群的不便利性。网友艾特碎念，有些城市的盲道规划不要太过分，一条正常的盲道突然被一根大树的地盘挡住了，你觉得合理吗？之前就刷到各地区网友分享的不合理盲道设计，仿佛都是施工方为了交差草草了事。据了解，目前国内有500多万盲人群体，为啥路上见到的寥寥无几？这样的盲道走起来和上刀山下火海有啥区别？7. 带脚蹬子的电动车，有网友说，带脚蹬子的电动摩托车是本世纪最脑残的设计，这话一点不假，因为没有一个正常人日常骑车的时候会蹬这个脚蹬子。很多人买了电动车后的第一件事就是找人拆掉，因为碍事又无用。可能有人会反驳，说什么没电的时候可以蹬2下，但试过的人都知道，一个壮汉也就勉强蹬几十米，更别说女人了，何况还有摔伤、磕伤的风险。网友艾特五花肉不好吃吗？骑了1周的电动摩托一停车就素质下降，心中有千万个草泥马在奔腾。这个鸡肋的脚蹬子到底是谁设计的？挪开脚蹬才能放脚撑，对我这个瘸腿的残障人士太不友好了。别和我说什么没电的时候用得上，谁出门不看电量？知道电动摩托有多重吗？智商倒退的人才会想着蹬它。8. 垃圾分类，几年前搞得沸沸扬扬的垃圾分类，现在也没声音了，彻底沦为了笑话。现在我家小区门口还都能看见3、4个分类垃圾桶，什么可回收的、有害的、厨余垃圾和其他垃圾，但按照分类执行的却寥寥无几了。其实垃圾分类的设计初衷是好的，但实施起来真的很难，很多人根本分不清哪些是能回收的，哪些是不可回收的。
而且每个城市、每个地区的管理标准还不一样，真的让人头大。也有网友吐槽说这些就是表面工程，认认真真的分类后，结果看到垃圾车来了，一股脑全都倒在一起了，汤水流的到处都是。网友锦鲤淼淼跟帖吐槽说，我们好几年都是这样一车拉走，可笑的是每个月还要按时上报，假装分类了，还要做台账，你就说有多搞笑。哈哈，我们内部管这个叫无中生有大法。生活中你还见过哪些脑残设计？欢迎评论区一起吐槽。